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6月20号的宜兰新闻，我是黄文淑。今天是620世界难民日，宜兰县政府响应关怀急难家庭，特别与世界展望会配合，由县长林姿妙带动县府同仁发起了自由乐捐以及爱心义卖，来作为帮助抢救弱势儿童的辅助基金。由县府跟世界展望会合作，在6月20号世界难民日来响应饥饿三十全球人道救援行动，呼吁各界重视贫困儿童的救助。所以县长林姿妙跟县议员孙汤与会纷纷自掏腰包乐捐善款，县长更是带头认购市展会的爱心物资，像是有实用的背包、环保餐具，还有宣导效果又好看的 T 恤。奇迹再造奇迹，赞！阿吉完事啊！饥饿不在，就是现在。同在这个地球村，我们呢，有金是金，有蓝是蓝，共同的为我们这些需要帮忙的这些朋友们呢，能够伸出援手。那今天呢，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呢，跟各位共同的吃比受更快乐。我们希望呢，能够让我们的这些饥饿中的朋友们呢，得到了帮助。我刚刚响应那个饥饿三十的活动，我买了衣服，这一件衣服，因为我觉得它设计很可爱，就买了。对，然后送你什么？就是有捐100，就有送这个面包的那个存钱。对。哎，参加的感觉怎么样？开心。对，有这个机会来参与，觉得很棒。市展会表示，受到疫情的牵连，需要受助的对象多了一倍以上，光是宜兰县就1600多个家庭，因此感谢县府常年协助展望会，来帮助更多弱势。其实全世界现在目前还有7080万的难民，这其中有一半是孩子，这个人数其实相当于台湾3倍以上的人口，所以其实，在台湾我们生活在一个非常安定的环境里面，可是仍然有许多的家庭需要我们去关心他。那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其实我们跟往年比起来，求助的家庭其实大概增加了一倍以上。那展望会目前在宜兰，我们也帮助了大概1600个孩子，是我们长期服务跟支持的。那我们也透过急难的方案、特供的方案，在这些家庭当中去给予他们支持，希望陪伴他们度过这个最辛苦的这段路。现场更有小朋友带来精心准备的鼓队跟舞蹈演出，营造温馨的气氛，也吸引更多民众来响应爱心乐捐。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采访报道。